我们常讲，客厅代表迎宾之所，迎宾、迎客、迎财神。我们进入一个家庭的时候，这个客厅它是非常重要的。朋友一进到我们这个家里面来，如果说你的客厅的沙发是挡客、挡财，所以你赚钱的机会都会进不来。因为客厅代表我们的事业，代表男生在外的表现，代表全家的面子，所以这客厅的摆设它是非常重要的。好朋友越来越少，不好的朋友越来越多，所以是因为客厅的摆设错了，所以人跟人之间的互动就越来越疏远，因为挡客也挡财，很多的赚钱的机会就进不来了。所以我们都希望客厅就像两只手在迎接宾客，叫做欢迎宾客来。那朋友就是我们的财富，当你的沙发摆对了，你可以迎来赚钱的机会、赚钱的消息，叫做迎宾、迎客、迎财神。一般冰箱、瓦斯炉是我们厨房里面最重要的一个设施。那这个厨房呢，这瓦斯炉的方向一定要对。当方向跟女主人有产生刑、克、冲、害，也就是这个方向没有合到它，我们也称它叫做大船再出。住到大船再出的人，钱财永远都留不住，严重不到3年，那这个家就整个钱财要见底。一个家经济非常重要，所以呢，你再会赚钱，瓦斯炉摆错也会大船再出，也没用。所以我们都希望，第一个要守住一个原则，方向一定要合到女主人。那再来一个，千万不可以跟大门同向。瓦斯炉是进财之路，冰箱代表储存食物的地方，代表这个家会不会有多余的余粮。所以看看你钱留得住吗？如果留不住，看一看你家的冰箱、你家的瓦斯炉是不是有大船再出的一个现象。我们有一句话叫做“脚踢厨房，家破人亡”。那夫妻不和原因会出在什么地方？睡觉的方向，脚去对到厨房的方向，跟它的垂直线有去碰到厨房的话，我们就称它叫做脚踢厨房。最严重的是踢到我们的炉灶。假设我睡觉的脚跟炉灶刚好同一直线的话，那是最严重的，严重夫妻反目成仇，家庭不和谐。那我们常讲，夫妻同心，其利才能断金。如果家庭不和谐，那这个家肯定要破，钱财要见底。这几样跟你的婚姻、跟你的事业、跟你的钱财息息相关。如果懂的话，自己看；不懂的话，你可以请教懂的人来帮你做个鉴定。任何东西我们要知道为什么对，为什么错，要讲个所以然，而且要知道为什么，它的逻辑在哪里，是很重要的。那今天给大家这3个提醒，希望大家能够注意我们居家的重要性。